主料，西红柿两个，鸡蛋四个，辅料，葱花，生抽，糖，盐，淀粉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食材准备没有拍全，西红柿和鸡蛋的量可根据自己喜好而定，鸡蛋越多蛋饼越厚实。西红柿顶切14口，拿开水烫下西红柿去皮，去了皮的西红柿更容易成酱，去蒂切成小丁，忘拍照片了。葱花切好备用，鸡蛋放入一点盐和5香粉，放量根据个人口味调配，搅拌均匀。由于热下葱花炒香，放入番茄丁，大火翻炒，放入一点生抽调味，根据个人口味决定是否加入，多少自定，翻炒均匀。加糖翻炒均匀，平衡下西红柿的酸味，加入少许盐翻炒均匀，大火熬至酱状，加入淀粉勾芡翻炒均匀，关火，油锅下油烧热，放入鸡蛋液，不要翻动煎，一面煎好翻至另一面煎，鸡蛋饼煎好放入盘中，浇上番茄酱完成。烹饪技巧，西红柿切14口，再拿开水烫比较容易包皮，炒番茄时用铲子压压番茄更容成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